鲑鱼是非常营养的食材，因为料理多元方便，受到欢迎。王义峰出生于养殖世家，看到生鲜加工市场的商机，跟挪威的养殖场合作，72小时内新鲜直送。透过 AI 智能技术降低人力，要锁住鲑鱼的鲜美滋味。先把鲑鱼先切好下去炸，然后把这蔬菜也下去炸。将鲑鱼上背肉切成条状，和节瓜、茄子、红椒、黄椒一起沾粉下锅油炸，再放上泰式甜辣酱以及柠檬片，就是一道清爽又开胃的泰式炸鲑鱼柳野蔬。这道是鲑鱼节瓜烧豆腐，我们用的是鲑鱼腹肉，油脂比较多，比较好吃。鲑鱼是营养健康的食材，富含 Omega-3 鱼油，肉质鲜甜，料理方式也很多元。不论是中式、西式或是泰式，做出的料理适合全家人一同享用。炸起来的差不多熟，因为鲑鱼吃太熟也不好吃。来自挪威的鲑鱼含有丰富的健康油脂、蛋白质、钙、铁、维生素 D 群等，是台湾近年来极受欢迎的健康食材之一。上背肉的肉质鲜嫩滑顺，鲑鱼菲力是鲑鱼中段后切，丰腴扎实的口感，热量低，而且营养价值高。大西洋鲑鱼呢，在全世界最适合圈养的地方呢，其实就是在挪威。它的地形呢是狭长型的，那它的峡湾呢，还有它整个的气候跟它的水质呢，非常非常适合大西洋鲑鱼的一个圈养。在成长过程里面是完全不能使用到任何的抗生素的。一个小小的一个挪威呢，它每一年的出口值，大西洋鲑鱼已经占它整个国家出口的第2名了。冰鲜鲑鱼陆续送达云林口湖的鱼类生产合作社，为了确保新鲜品质，从养殖场捕捞上岸，低温空运来台，生鲜处理要掌握黄金72小时。鱼体表面一定都要检查，那表面如果有受伤的话呢，我们那个鱼就会把它排除在外。那检查完都没有问题了之后呢，我们就开始经过水刀式的去鱼鳞机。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们想要让它在短时间里面把这个鳞片呢就把它去除起来。那早期传统的话都是用人工去刨的话呢，一条鱼至少要刨到3分钟以上，才可以把那个鱼鳞片呢把它刨得干净。那经过我们这一台水刀式的去鱼鳞机呢，短短的15秒的时候呢，一只鲑鱼身上的鳞片呢，它就可以完全去除。鱼鳞去除之后，利用自动控制进到 AI 智能开片机，去除背鳍、尾鳍、腹鳍和中骨，进行分切拆解，不但做到全鱼利用，也大大提升了效率。我们公司原先是一个很在地、很 local 的台湾鲷的加工业者，我们就是从鱼苗一直到养殖，一直到加工。那在10年前的时候，我们发现到也有一个因缘际会，就跟挪威最大的鲑鱼的养殖业者来做结盟，透过我们的 AI 智能开片系统，让它呢更自动化。在用电上面呢节省50%，在用水上面呢也可以大大的减少80%。那整个的流水线呢，它的人力呢也可以大大减少10个以上的一个人力，开出来的这个产能呢是符合台湾现在的消费市场的。出生于水产养殖世家的王义峰，常去国外参展，看见生鲜加工市场的商机，于是决定放手一搏，引进全世界最新的鲑鱼生产设备。在裁切之前，我们也会用自动的拔刺机，去把鲑鱼上面身上的20几根鱼刺，一根一根的去把它拉起来。这个就是要确保鲑鱼菲力它是完全没有刺的，让消费者吃的呢更安心。经过自动拔刺机取出背颈部的鱼刺，还要再以人工确保没有残留的鱼刺，才会进入裁分切流程。我们公司呢引进了丹麦最先进的红外线的切割机器，最主要就是要让每一片的挪威鲑鱼菲力可以是每一片都是定量的定重，它是利用红外线的记忆模组。那当鱼肉走过去之后呢，它有100圆盘刀，
这一把圆盘刀呢，1分钟可以转到2万多转。我们会下一个判断值给它，设定如果是220克的时候呢，我们每一片一刀下去之后，那个鱼肉呢就是会定量的都是220克。鱼肉经过机器镜头的影像输出，根据设定好的重量，以微积分计算出裁切指令。经过检查称重后的鱼肉才会进到贴体包包装流程。我们从德国引进，也是全台湾第一个引进德国的贴体包装技术。它除了呢有真空机的一个功能以外呢，那它把每一个产品呢经过贴膜，让它空气没有办法进入，它不会因为空气接触之后呢，让挪威的鲑鱼菲力呢它氧化，所以呢它在架上贩售的时候呢，它就可以延长很长的时间，然后锁住它的甜味，锁住它的美味。挪威的鲑鱼经过我们公司专业的 AI 技术，加上节能减碳，未来的趋势就是要把这一只鱼呢发挥到跟国际可以接轨，品质如此好的这个产品呢，其实呢消费者不需要来到产地，在全台湾的这些本土的这些超市里面就可以买得到这么好的鲑鱼的一个产品。透过严格的品质控管和高效的处理技术，不只缩短了产地到餐桌的时间，维持了鲜度，让消费者吃得更安心，也借由简单的烹调就能做出美味的料理。